这次这个主题啊，就是感测体哈、啊。那我知道，其实我们在做互动艺术、互动创作的时候，那虽然说表面上没有特别去针对某种感应，但是其实感测本身反而是互动里面的最主要的关键。好，因为一个作品要一个参与者或是观众，他要跟作品互动的话，那代表作品的本身，它需要能够侦测到参与者他本身的一些动作，或是说回应，或是操作等等，那这些不会凭空，作品就会知道的。所以透过各式各样的感测的方式，那这次的话，有的是因为克服现场环境光线的影响，所以采用红外线的一个感应方式。那有一些也是就是利用超音波的这个距离的侦测，然后可以造成肢体动作深度的感应。那这次比较特别的是，我们又使用到这个最新的这个 Kinect 的这个感应器，那它是可以感应人体的 3D 坐标。那这也是一个新的尝试啊，因为以往我们所看到的摄影机来讲都是平面的画素、平面的影像，但是现在有了 3D 摄影机的 3D 坐标导入之后，变成我们整个作品的视觉的呈现就要以一个空间的概念来尝试。那这个会对以往我们在思考视觉呈现的时候会有一个新的那个考，因为多了一个深度之后，那个可以变换的这个结果就不是原本 2D 纯粹只是图像的变化。我们并不是在讨论只是感测体，而是在经由一种感测的经验，或者是你跟作品因着这个我们的四肢跟作品互动之后所产生的这样的一种感应，而加深了对艺术家作品的认识。所以我们背后其实讨论的就是说，如何经由感测的经验跟你的身体与这个作品做互动的时候，而认识了作品真正背后所要传达的。那当然就是在这边人来人往的观众每个人的体验都是不一样。我们也再次的挑战在开放的空间，如何在完全没有人解说的状态之下，人可以进入。那身为一个策展人，也是他们的指导老师我都以他们为荣。那也相信这样的一种互动的作品，其实在当代馆有吸引了非常多年轻的朋友们。那我相信这是一个当代的一个时代语言作品不再只有视觉上观看，或是听觉上只是一个音响或是一个声响。我们这次所挑战的还有肢体的互动，也就是触觉的甚至无感，还有跟不同的对于光线的也好、声音也好、动感也好的不同的科技的感测体所结合之后所呈现的作品。